大家有看到吗？今天跟阿北合照，可以拿到那个南安宫的发财金。哇，好大的狗狗，白色的狗狗。自从有狮子狗出现之后，来，对不起哦，借过一下哦，大家看一下，狗狗好大的，我跟他没合照，不走了，他不走了。这个这只狗好像，哎，不要拉它，不要拉它，会痛。阿布不走了。好像一只很大只的北极熊趴在地上，啊，不要拖它，虐待它，哇，会咬人哦，小心小心小心，哇，那只白色的大狗狗趴在阿飞的前面不想走了。